小葵禁止进出额。善哉教授，才不是那样的。就因为我认为你是个优秀的外科医师，所以才会这么跟你说。红豆汤圆应该把汤圆加在红豆泥汤里才好吃吧。小葵，你是不是感冒了？真的好像有点发烧了，我们去看病吧。我看看哦，挂号证，挂号证在哪里啊？找到了，去这家吧。你不喜欢这家医院吗？那里的医生……那么我们来看看吧。真是个乖孩子，来，我来听听你的小肚肚。天哪！不好意思，再去了。妈呀！那就去三丁目的医院好了。我找找哦。找到了，找到了。来，这里好吗？这里也不喜欢啊。我记得这里的医生……的确不是小葵喜欢的类型啊。我看看哦。这里呢？这里也不要吗？你这孩子太挑剔了吧。对了，今天早上好像有张传单呢，斯特林大地小儿科。我看哦，在前面那边向左转。找到了。这里是医院没错吧？抱歉，我们是第一次来。妈妈你好，在我们叫到名字之前，请在蓝蓝广场等一下哦。蓝蓝广场？简直就像饭店一样。因为手子画的关系，小儿科很努力经营哦。我也该给小葵找家习惯的医院才好。演员小姐，请您进入诊查室哦。好的。叫演员小姐呢。来，小葵，我们走吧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你们好。两位，请坐下吧。好的。不好意思啊。哪里不舒服呢？该怎么说呢？小葵小朋友。回答得这么棒啊。精神不错哦。他精神不太好了。抱歉，他好像感冒了，有点发烧的样子。这样啊。那么体温是小葵别这样。的确好像有点发烧，量个体温看看吧。好的。不是鼻子，是量耳朵，耳朵了。不好意思。的确没错，果然有点发烧了。到了晚上，温度还有可能会更高哦。是。来，让我看看喉咙吧。刚才喝完牛奶后，人家没有用水漱漱口。小葵心里是这么想的。来，抱歉，我说的不是妈妈。我这个人真是的。那么请露出胸口好吗？医生，这不太好吧。好的。我是说小葵小朋友。说的也是，我到底是怎么了？小葵小朋友，让我听听看哦。
跳得很快，呼吸也很急促哦。是，我想那应该不是因为感冒啦。不行，小葵你在做什么？不好意思。那么，请在那边躺下来吧。好。不是说小葵了？是。乖乖，不要乱动哦。实在不太好诊断呢。早知道就穿决胜负纸尿裤来。小葵心里是这么想的。那么帮你打个针哦。麻烦你了。有一点点刺痛，忍耐一下哦。别这样，小葵。医生，你怎么了吗？又多了一家小葵禁止进出的小儿科医院了。